大家好，我是小刚。前几天从网上花了140块钱买了一些鱼叉，今天准备去废弃的鱼塘抓鱼。这一套抓鱼的工具花了140，这个鱼叉是单独买的，差不多花了60块钱吧。这个鱼叉头，纯手工的，60块钱。其他这些都是一套送的，啊，这个杆子是5米的，伸缩的。第一次用鱼叉抓鱼，不知道能不能抓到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出发了。这些是地笼，走哪里的话都不忘了带地笼，一会儿抓不到鱼的话放几个地笼。废弃的鱼塘就在下面，现在去抓鱼了。很久没有来这个废弃的鱼塘了，好像水特别浅，你看，深了一半了，浅了一半了。不知道还能不能抓到鱼。好了，有一条鱼的，好了，不知道是什么鱼，没看清楚，好了，还在这里。哦，好深呀，我还偏呀。我感觉应该是抓到的。我这技术不行，又跑了，没抓到。哦哟，好深呀。我的天！这下这家伙估计跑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再继续到前面找吧。
小鱼倒是很多，大鱼没看见。刚才有一条大的鱼，没有抓到，就跑了。有动静，前面有波浪。找到了，哎，哦，想跑。这家伙带死不活的，力气好大呀！这条黑鱼不知道生病了还是怎么回事，在个岸边带死不活的，翻了几下才杀到。研究这个废弃鲤鱼塘找了一半天，只抓到一条鱼，其他的鱼都被惊动到了，也跑了，吓跑了。现在还是放几个地笼吧，放几个地笼。比较实在。